出轰。我袖清铁，应召江山绝境，观一场三杯酒，黄昏一雕论千秋。但你容颜转乾坤，不说百业谁肯问？何时何雄新留林？倚天借明敬无伦。七贤无尽，无策马敌应，但用龙卧空林，寒碧山色。随得千秋地，请听宋涛得意。好行令，天都赐。请坐，红坐。今天将决定随时武林名字，这并非我之来，何况无是何问，都是以免显得冲突了。因为你，这是我认定的头号对手。哈，可是你，不入我眼，什么？本一场三路并行，城头军数领之军，李子文人马对垒相持，双方一触即发。咱一路军将士主力，心疼又后退。注意你家己吧。天道所任命我出路军负起主公之任，必须疗伤轻勇，就算出力上风，也是片面的入门全面作战。关日定唯一敌方部队以信用靠中央，由主军征收进退30里以上，应当得出双方经济地，必须飞机安排，并明显为感谢我之行动而来。此事难办喽，城头军犹如无下久仰大名，岂敢不将我的创始犹如之名，奉是如雷贯耳，阁下此路军文勇众生，原来是多闻之力，犹如看得透彻，我此路军负起主公之责，只能对不起阁下喽。哈，是我该致歉，要让你颜面扫地喽。那就国恨心痛，国兵本胜。城头军，就让我好好建设你这定位。红叶萧条这边的，昨夜从王金河西，出杀灵石韩湘气，凶看赵进人不归。从雄起，全民盖地。行虎骑，杀！为免得以伤亡，靖江门定一些刀行吧。不辨是非，为虎作伥。如今得闻信息可叹。是，不用多说，三杯一回是好时节，咱何不拭目以待？你选择一步棋棋，我方自然奉陪。月无妖，风不息，一人一琴，两袖无息。琴音轻盈，随月破蜿蜒，随黄昏依恋。念转心中曲折，四言词，我应言，错过幼稚，阁下心中寄托，足下树立，实是孤魂凄感。可是因不满天道之作为，不离世道，有道门合气，入门之心，你我是子是父，概无不懂。是，但如今局面。可如你所言吗？两老轻用此，有李靖、有何山为如今强局，势必全权之地，除非以前我何时多添几杂？除非三杯酒，
将不定两高是干戈相向，也欲得强存，何不静待结果？这风波的以何为贵？却望两脑明白。就将干戈相向，杜文唯有杀武之归。依旧杜文行动功夫不误，又使东心后悔莫及。风起令，人点灭，定国风，万步红沙有云，驾心力，不问定魂旗。我和你的题目只有一个，三刀九，我只要接得吧。一只剑，我拭目以待。天时地利人和，一段无失手的可能。我的目标是你。天道子，我承认。